那接下来你们可以自己再去找别的网站的哦，比如说像，金融业蛮多的，我发现像那个外汇啦、股市啦，或者是说像其他的金融方面的资料一堆，哦，那如果你们找相关的网站好了，像股市好了，要什么什么股市，它会一堆啦。那当然上面的资料，如果你要抓的话，哦，那当然呢就会遇到一个问题，你要抓看得到，但不一定抓得到哦。那怎么样确定能抓得到这件事情，其实还蛮重要。然后用什么方式去抓，哇，那背后的水其实就蛮深的。那一般的话呢，哈，其实爬虫的话，说真的哦，很多其实都会叫你去直接学 Python，明白吗？为什么？因为 Python 资源度还蛮高的，它用的一些这个套件一堆，都抓也比较。但问题来了。以前的练习发现哈，就是 Python 做完的练习，最后还是会丢到 Excel，那变成好像感觉，那如果我直接 Excel 里面如果可以抓，那就不用再浪费时间，还要再学一个 Python 吧。而且学一个 Python 也没有想象中这么简单的，难度我觉得不会输给 VBA，而且甚至难上很多啊。而且Python 没有任何的视觉化工具，它全部都要写程式才能得到你要的结果哦。OK，所以如果哈，假如没有提供给你程式码，你要自己去找你要自己去写，那当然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哈。可是我是觉得，因为我两个课程都有教了，OK，所以我整理了之后发现哦，其实在 VBA 里面要抓资料也没那么困难，而且有一些东西其实还蛮简单的。那为什么？何必舍近求远？我绕了一圈，最后回到还是原点。那倒不如我干脆直接用 VBA 来抓就好了。但是啊，VBA 还是有限制，像 Create Table 很好用，可是它有一些地方还是不行。我刚刚有提到了，包含就是说，它只能抓 Table，啊，如果不是 Table，那不 OK。像这个好了，雅虎股市哦，之前就有同学讲，哎，用 Create Table 来抓，结果发现不行，为什么？我水泥股好了，点击进来。像这个资料好了，看起来有点像表格啦，有没有？但是哦，你只要在左上角按右键好了，检查一下，那你会发现哦，我刚刚讲过哦，你游标停在的地方哦，就是有没有这个地方哦？它显示就是小于符号后面就是它的标签名称，它叫做什么？DIV 嘛。那它如果再上一层还是 DIV，再上一层还是 DIV，所以你会发现哦。那基本上就是一个 DIV 的世界啊，以前还有 table row，还有一个TD，但现在全部都没有，现在全部都叫 DIV。那问题来了，哇，这 DIV 那我要怎么知道我要把这些资料通通抓下来？有什么方法呢？OK，那相对的哈，当然就要另外的方法了啊。你用 create table，很抱歉，就没办法。好，那后面我会跟各位讲啊，其实方法还蛮多的，只是哈。难度又提升了好几个位阶啦，所以我们大概先从简单的好用的开始啦。那后面的话，如果各位有兴趣哈，或者甚至哈，这个时候其实或许你也可以把那个 ChatGPT 打开来，有没有？然后问他一下，因为我觉得 ChatGPT 写程式这个部分是还蛮 OK 的，因为它背后哈最大的金主就微软，那微软有把 GitHub 给收购了。GitHub 其实就是一个算是程式码，全世界最大的程式码的资料库啦，所以上面有多少工程师提供了很好的那个资源，那他拿来用一定没问题。所以哦，如果你可以 ChatGPT 里面搜寻看看，我要问他什么啊？请帮我写一个这个下载雅虎股市的VBA 程式看看，说不定不会让你失望哦。我发现那个 ChatGPT 哦，在程式方面是真的没有让我失望过。但是它有个问题，就是给的程式码第一个太啰嗦了，第二个很容易有 bug，它还要让你自己 debug 所以如果你本身不会写程式的人，哪怕是给你程式贴上哦，你只有贴上呢，还不能 run 那如果你看得懂程式的，你还可以帮他 debug 一下，还可以 run所以可以不妨试试看哦。啊，另外 Google 也有最近也有提一个，也类似 ChatGPT 的那个聊天机器人，那个叫什么？叫 Google 那个 Bard 有没有？Bard 嘛，Google Bard，它也有同样的功能。
哎，说不定也不会让。不过我发现哦，我自己试了一下，我发现 Google Bard 在那个程式上面好像就比较没那么强大。这个不妨你们也可以试试看啊，也或许可以得到答案，也说不一定。OK，哎，这个我想，这个都是可以 try 的。甚至哦，你还可以跟他讲说，哎，你可以把这个网址哦贴给他，请帮我下载这个网站的表格资料到 Excel，然后呢，请帮我撰写成VBA 的程式，OK，Enter，哎，你会发现，哎，它还真的可以帮你写 ChatGPT 啦，哦，不过因为 ChatGPT 现在好像免费版只有3.5啦，那如果是的话要付钱，这个要付钱会比较厉害，我都不知道。不过不花钱的其实还蛮厉害的，不过你们等一下可以试试看，顺便也可以得到一些答案哦。那当然呢，得到的答案呢，我自己试的经验，大部分其实大概好坏参半，哦，就是坏的部分我刚刚有提到了，哦，那当然有些是 OK 的，不过我发现他们好像都很少用到 Create Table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简单都不用，都要用很难的东西，哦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把刚刚提到的这个哈，逐一来完成，所以第一个。我们先下载第一页了，所以刚刚已经 run 了一下。这个，如果你假设你的程式哦没有贴错了，应该不会很难吧？哦，贴连至少你要有贴程式哦，然后可以修改的能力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哈，我们就从这一个框架里面延伸。那延伸的话，当然我是希望哈，可以把1到71页全部都抓下来。1到71页啊，这个范例其实之前我们入门班其实也有上过了，所以我简单复习一下哈。然后呢，主要关键的地方应该可以观察那个问号后面的参数。那以后的话哦，你们看网页啊，可能要看一下，就是它会动，那哪里动？哎，上面这边有参数会动啊，怎么知道它动？因问号这个是参数名称，等于什么参数？那当然呢，其实猜应该可以猜出来了。如果你刚刚点二的话，这边应该变二。不妨你们可以，当然我刚刚点的，应该如果你有仔细观察的话，应该可以看得到它的变化。啊，点底，OK，点一下，index page 等于二，有没有？那也就是说哈，它透过这个参数的传递哈，跟那个 server 沟通，哦，那沟通的话，其实跟他讲说啊，我要的是第二页，请你传过来给我吧。OK，那 server 那边听懂你的意思了，他就把第二页传给你了，哎，第二页就给你的。那当然，同样的道理哦，如果我今天呢不是透过浏览器，而是说我透过我的 VBA 程式的话，那一样啊，等于有点像我把，这个 VBA 的程式模拟成什么？模拟成一个浏览器，然后跟 server 要资料。所以哈，我们应该怎么写？当然你要知道说这边有几个地方应该要做成变数的。第一个的话，当然这个地方是一个变数。所以总共70页了哈，不，71页，所以我们可以在上面的哈，先打一个回圈，这个回圈范围的话就是 for i 等于1到71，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把 with 跟 end with 这个放在 for 回圈里面，按个 tab 键，哦，把它下一阶，这样比较看有结构一点哈。然后呢，把这个一有没有？改成 i 啦，那改的方法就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，and 两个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把它 and 前后空白一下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怎么样？它就会先放一，哦，然后抓第这个一样第五个 table 放在这里，然后换下一个，就等于是 next 之后的话，i 变成二嘛，那就丢二，哎，那就换第二页喽。可是哈，这边有个问题。Destination 这边有个参数，有没有冒号等于？后面的话呢，它放在哪里？A1，哎，那如果你第一页放 A1，那它第二页也放 A1 的时候，那它会怎么跑？你会想说，哎，会不会盖掉？不会，它会挤到右边。所以哦，你们看一下哦，比如说我今天哦，先把资料旧资料先删掉了，所以上面也许你可以再加一个 Sales。点 clear 好了，这样的话就是把资料先给它全部删掉好了啊。假设练习加一个这个 sales 点 clear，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是可以先跑跑看好了。
OK， 比如说抓第一页了，那第一页刚刚抓下来哈，啊，如果我还是 destination 还是 A1， 然后我现在 I 变成2了，那它当然哦，直觉想到应该是会盖掉了，可是它好像没有哎，它会变怎么样 ？Refresh 就是抓资料，有没有发现？它这个时候的话哈，它其实第一页还在，只是被挤到右边去，所以第三页还是在挤。所以如果你这样一直跑一直跑是可以跑，但是会变成怎么样，它会变成横向发展，越来越胖而不是越来越高， OK， 所以你会发现得到的结果了，它就会变成说最右边这边有没有，它是71啦，这边的话就 70， 然后再来就是6，一直类推啊，你说老师那这样也不错啊，我到时候再写个程式把它搬家一下不就好了，可是问题你前面可以处理你就前面处理掉，没事还要再自己找麻烦，程式是越简单越好了，没有人越复杂越好， OK 哦，所以我们想办法把它解决掉，所以接下来的话哦，当然关键就应该是这个地方了，就是 A1 嘛，那我是不是可以第一次放在 第一次放在那个 A1 嘛，然后第二次以后的话就放在它的最下面，那不就可以用追踪的，有没有？所以呢再来的话我们可以想一个办法，有没有？比如说我今天当它为一的时候，那我是 A1， 可是如果呢这个时候呢我是不是可以把这个改成什么一 Ctrl 向下91嘛，那应该放在92的地方，也就是向下追踪加一嘛，那所以呢当然我们前面有做过类似的练习，比如说你可以再增加什么，增加一个变数，也许叫 R 吧，也许叫 K 吧，反正给它一个变数然后放在这里也让它可以但问题来了，第一次可能是要等于1，有没有？第一次一定要是1，因为初始值一定，那之后的话可能就是向下追踪，向下追踪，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吧，我第一个其实就是加一个什么 for 回圈，有没有？然后把它放在这边，就是我们刚刚的网址把它变一个变数。那第二个的话，你可能要思考一下，如何把这个 range A1 改成一个另外一个变数，然后让它可以向下追踪一直放，那这样它就会第一页放在1。第二页放在最下面追踪，那写的方法蛮多的，有没有？你也许可以类似像初始值等于1嘛，也许可以用类似 K 的概念，有没有？这边如果可以的话，第一次 K 等于1嘛，对齁，然后这边的话呢就是1，因为1已经最后自串的最右边，所以 delete 掉之后空一格 end K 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呢再来的话它预设值是1啦，可是你当你已经 refresh 就表示抓一次了，所以应该是在 refresh 的下一行啊，不过下一行是 end with， 所以在它的下一行的下一行这边好了，怎么做呢？ K 等于什么向下追踪，还记得吧？这个所以我一直强调这个还蛮常用到的向下追踪 A1点什么呢 END 嘛END， 然后前刮弧向下追踪到的那个列点弱，然后加一嘛，有没有？那这样的话呢再把这个 K， 所以向下追踪初始值刚好是1嘛，所以第一次一定是从 A1 开始，然后当它 A1 之后的话呢就向下追踪 90， 有没有？91加一变92，所以应该这样合理吧？而且这种写法好像前面写蛮多的啦 ，OK， 应该很有那种亲切感吧？而且最重要是程式非常短，有没有？然后这个很重要，我前面讲过，写的位置记得抓完资料之后我再把它加一OK， 好，那试一下好了 ，OK， 理论应该写完，我看应该 OK 了，所以第一次的话呢，把它抓下来。那你会发现 K 现在等于1嘛，对齁，没问题齁，那所以这边的话 AK 其实两个串在一起的话就 A1 啦，那因为齁特别注意 A， 你说老师那它不是本来是1的数次吗？
那为什么它跟文字可以串？因为哈，如果数字遇到 and 啊，它就会自动把它转成文字啊，有没有？所以这个 K 里面的资料自动转成文字资料，再跟 A 这边 A 一的哈。然后呢，下载完之后哦，如果刚刚是 K 还是一，对不对？那继续跑就会一直挤过去。可是呢，我现在哦，底下写了最关键的这一行，向下追踪，向下追踪这应该是91嘛，加一，所以92，有没有？把它加起来九十，92的值哦，丢到 K 里面，所以 K 里面放什么呢？92，有没有？那92不是放这里？那当回去之后有没有？那 I 这个时候应该等于2了，所以第二页放哪里？放 A 的92，有没有？没错，好，然后向下抓，有没有发现？下面这边呢，就多了第二页资料。那右边会不会多资料？不会多资料了。OK， 所以哦，如果要往下放的话呢，那就这样了。其他应该就 OK 了。所以好像就是这样就写完了。真是也不多，执行看看。但是时间比较久，因为有71个 page。OK， 不过再怎么样也比人工快了。绝对，你一定会比较喜欢这种方法。没有人喜欢图法连杆，砍错 C， 砍错。但是其实现在很多人每天的工作还是砍错 C， 砍错 V。所以如果你的工作里面砍错 C， 砍错 V 比例很重的话，那表示说你应该要学程式了。OK， 好，试试看好了哈。那这个程式我写完的程式一模一样的，应该在云端上也有了。这一段有没有？下面批次，所以我其实是改成批次了。所以等一下你们其实。前面再加一个批次好了，然后写的方法应该一模一样。这边是 k 等于一，这边是 and k， 这边是加一的哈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